他在想什么呢？天知道呢。姜太公钓鱼，愿者上钩。嗨，我是苏苏。今天我们来学习保罗·摩菲钓鱼的精彩对局。白方是亨利·伯德，黑方是保罗·摩菲。好，E4、E5、马 F3、D6，菲利道尔防御。第四 F5，这步棋放在当年是神之一手，现在呢则是过时的坏棋。马 C3， F 吃 E4， 马吃 E4， 黑方冲 D5 捉马。你的第一反应可能是快溜，千万别被捉。但有时候逃跑呢不是唯一的选择，反击才是更好的办法。白方呢可以选择马吃 E5 弃马，地吃 E4， 后 H5 将军 G6， 马吃 G6， 马 F6 抓后，后 E5 将军象E7挡住，马吃 H8 白优。好，回到刚才的局面白马连夜跑路走了马 G3 E4 捉马，马 E5 马 F6 象 G5 象 D6， 马 H5 短一位，后 D2 后 E8 去攻击 H5 白马。白方这里可以选择走的是马吃 F6 将军 G 吃 F6 再象吃 F6。你的第一反应可能又是快吃，白象送上门了。白象看起来像是一块馅饼，但其实是个陷阱。如果黑方呢走车吃 F6， 白方可以后 G5 将军车 G6 挡住，马吃 G6。好了，为了拆除这个陷阱的机关，黑方呢可以先冲 E3 去抓后，后吃 E3 再车吃 F6。当白后呢再去 G5 将军的时候，黑方可以车 G6 挡住。由于白马呢被黑后给牵制住了，他就不能去吃 G6 的黑车了。而白方呢在实战当中走的是 G4，送了一个小兵马吃 G4， 马吃 G4， 后吃 H5， 马 E5， 马 C6， 象 E2， 后 H3， 马吃 C6， B 吃 C6， 象 E3， 车 B8 出车，长一位。接下来有请姜子牙登场，只见他抛出一根直的鱼钩，等待白王这条大鱼上钩。姜子牙先故意撒下小鱼饵，车吃 F2， 吸引白象小鱼去吃象吃 F2。姜子牙再撒下更大的鱼饵，后 A3， 一旦白方再次接受这个鱼饵，B 吃 A3， 黑方就可以直接象吃 A3 杀王了。这就是姜太公钓鱼，愿者上钩。刚刚姜子牙为什么不直接向 A3 先送个小鱼饵呢？因为白方呢可以后 E3 来对后，象吃 B2 将军，王 D2 这条白王大鱼就可以溜走了。而回到刚才的局面这里如果白方后 C3 对后，黑方呢可以后吃 A2， 威胁象 B4 抓后控制第二格，在后 A1 杀王。那如果白方走后 G5 呢黑方可以车吃 B2， 后 D8 将军王 F7，白后将不到黑王了，而白王则面临被将杀的风险，因此白方只能冲 C3， 让白后呢去保护 B2 兵后吃 A2 B4， 后 A1 将军王 C2， 后 A4 再将军。姜子牙没有着急，而是慢慢挥舞着鱼竿，等着白王大鱼精疲力尽。白王应该去 C1黑方呢可能后 A1 将军王 C2， 在后 A4 将军最终长江河。结果白方走的是王 B2， 白王大鱼晕头转向，出现了一个失误。姜子牙眼瞅着鱼儿上钩，使劲拉动鱼竿，象吃 B4， C 吃 B4， 车吃 B4 将军黑方开始收网。白方如果跑王走王 C1， 就后 A1 将军王 C2， 后 B2 杀王。因此白方只能弃后后吃 B4， 后吃 B4 将军王 C2 E3 弃兵，象吃 E3， 象 F5 将军。白方如果走王 C1 黑方如何杀王呢？欢迎你在评论区写下答案。白方如果走象 D3 挡将黑方呢可以后 C4 将军王 B2， 再象吃 D3 得子。实战中白方只好车 D3 挡将，后 C4 王 D2， 后 A2 将军王 D1，
后 B1 将军抽车，白方就认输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请给苏苏点赞和转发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他在想什么呢？天知道呢。姜太公钓鱼，愿者上钩。嗨，我是苏苏今天我们来学习保罗摩菲钓鱼的精彩对局。白方是亨利伯德，黑方是保罗摩菲。好，E4 E5马 F3 D6，菲利道尔防御。第4 F5这步棋放在当年是神之一手，现在呢则是过时的坏棋马 C3 F 吃 E4， 马吃 E4， 黑方冲 D5 捉马。你的第一反应可能是快溜，千万别被捉。但有时候逃跑呢不是唯一的选择，反击才是更好的办法。白方呢可以选择马吃 E5 弃马，地吃 E4， 后 H5 将军 G6， 马吃 G6， 马 F6 抓后，后 E5 将军象E7挡住，马吃 H8 白优。好，回到刚才的局面白马连夜跑路走了马 G3 E4 捉马，马 E5 马 F6 象 G5 象 D6， 马 H5 短一位，后 D2 后 E8 去攻击 H5 白马白方这里可以选择走的是马吃 F6 将军 G 吃 F6 再象吃 F6。你的第一反应可能又是快吃，白象送上门了。白象看起来像是一块馅饼，但其实是个陷阱。如果黑方呢走车吃 F6， 白方可以后 G5 将军车 G6 挡住，马吃 G6。好了，为了拆除这个陷阱的机关，黑方呢可以先冲 E3去抓后，后吃 E3， 再车吃 F6。当白后呢再去 G5 将军的时候，黑方可以车 G6 挡住。由于白马呢被黑后给牵制住了，他就不能去吃 G6 的黑车了。而白方呢在实战当中走的是 G4 送了一个小兵马吃 G4， 马吃 G4， 后吃 H5， 马 E5， 马 C6 象 E2， 后 H3 马吃 C6 B 吃 C6 象 E3 车 B8 出车，长一位。接下来有请姜子牙登场，只见他抛出一根直的鱼钩，等待白王这条大鱼上钩。姜子牙先故意撒下小鱼饵，车吃 F2， 吸引白象小鱼去吃象吃 F2。姜子牙再撒下更大的鱼饵，后 A3， 一旦白方再次接受这个鱼饵，B 吃 A3， 黑方就可以直接象吃 A3 杀王了。这就是姜太公钓鱼，愿者上钩。刚刚姜子牙为什么不直接象 A3 先送个小鱼饵呢？因为白方呢可以后 E3 来对后，象吃 B2 将军王 D2这条白王大鱼就可以溜走了。而回到刚才的局面这里如果白方后 C3 对后，黑方呢可以后吃 A2， 威胁象 B4 抓后控制第二格，在后 A1 杀王。那如果白方走后 G5 呢黑方可以车吃 B2， 后 D8 将军王 F7白后将不到黑王了，而白王则面临被将杀的风险，因此白方只能冲 C3， 让白后呢去保护 B2 兵后吃 A2 B4 后 A1 将军王 C2 后 A4 再将军。姜子牙没有着急，而是慢慢挥舞着鱼竿，等着白王大鱼精疲力尽。白王应该去 C1黑方呢可能后 A1 将军王 C2 在后 A4 将军最终长江河。结果白方走的是王 B2 白王大鱼晕头转向，出现了一个失误。姜子牙眼瞅着鱼儿上钩，使劲拉动鱼竿，象吃 B4 C 吃 B4 车吃 B4 将军黑方开始收网。白方如果跑王走王 C1 就后 A1 将军王 C2 后 B2 杀王。因此白方只能弃后后吃 B4 后吃 B4 将军王 C2 E3 弃兵，象吃 E3 象 F5 将军。白方如果走王 C1 黑方如何杀王呢？欢迎你在评论区写下答案。白方如果走象 D3 挡将黑方呢可以后 C4 将军王 B2
在象吃 D3 得子。实战中白方只好车 D3 挡将，后 C4 王 D2， 后 A2 将军王 D1， 后 B1 将军抽车，白方就认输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请给苏苏点赞和转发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他在想什么呢？天知道呢。姜太公钓鱼，愿者上钩。嗨，我是苏苏今天我们来学习保罗摩菲钓鱼的精彩对局。白方是亨利伯德，黑方是保罗摩菲。好，E4 E5马 F3 D6菲利道尔防御。第4 F5这步棋放在当年是神之一手，现在呢则是过时的坏棋马 C3 F 吃 E4 马吃 E4， 黑方冲 D5捉马。你的第一反应可能是快溜，千万别被捉。但有时候逃跑呢不是唯一的选择，反击才是更好的办法。白方呢可以选择马吃 E5 弃马，地吃 E4 后 H5 将军 G6 马吃 G6 马 F6 抓后，后 E5 将军象E7挡住，马吃 H8 白优。好，回到刚才的局面白马连夜跑路走了马 G3 E4 捉马，马 E5 马 F6 象 G5 象 D6 马 H5 短一位，后 D2 后 E8 去攻击 H5 白马白方这里可以选择走的是马吃 F6 将军 G 吃 F6 再象吃 F6。你的第一反应可能又是快吃，白象送上门了。白象看起来像是一块馅饼，但其实是个陷阱。如果黑方呢走车吃 F6， 白方可以后 G5 将军车 G6 挡住，马吃 G6。好了，为了拆除这个陷阱的机关，黑方呢可以先冲 E3去抓后，后吃 E3 再车吃 F6。当白后呢再去 G5 将军的时候，黑方可以车 G6 挡住。由于白马呢被黑后给牵制住了，他就不能去吃 G6 的黑车了。而白方呢在实战当中走的是 G4 送了一个小兵马吃 G4 马吃 G4 后吃 H5 马 E5 马 C6 象 E2 后 H3 马吃 C6 B 吃 C6 象 E3 车 B8 出车，长一位。接下来有请姜子牙登场，只见他抛出一根直的鱼钩，等待白王这条大鱼上钩。姜子牙先故意撒下小鱼饵，车吃 F2 吸引白象小鱼去吃象吃 F2。姜子牙再撒下更大的鱼饵，后 A3， 一旦白方再次接受这个鱼饵，B 吃 A3， 黑方就可以直接象吃 A3 杀王了。这就是姜太公钓鱼，愿者上钩。刚刚姜子牙为什么不直接向 A3 先送个小鱼饵呢？因为白方呢可以后 E3 来对后，象吃 B2 将军王 D2 这条白王大鱼就可以溜走了。而回到刚才的局面这里如果白方后 C3 对后，黑方呢可以后吃 A2， 威胁象 B4 抓后控制第二格，在后 A1 杀王。那如果白方走后 G5 呢黑方可以车吃 B2， 后 D8 将军王 F7白后将不到黑王了，而白王则面临被将杀的风险，因此白方只能冲 C3， 让白后呢去保护 B2 兵后吃 A2 B4 后 A1 将军王 C2 后 A4 再将军。姜子牙没有着急，而是慢慢挥舞着鱼竿，等着白王大鱼精疲力尽。白王应该去 C1黑方呢可能后 A1 将军王 C2 在后 A4 将军最终长江河。结果白方走的是王 B2 白王大鱼晕头转向，出现了一个失误。姜子牙眼瞅着鱼儿上钩，使劲拉动鱼竿，象吃 B4 C 吃 B4 车吃 B4 将军黑方开始收网。白方如果跑王走王 C1 就后 A1 将军王 C2 后 B2 杀王。因此白方只能弃后后吃 B4 后吃 B4 将军王 C2 E3 弃兵，象吃 E3 象 F5 将军。白方如果走王 C1
黑方如何杀王呢？欢迎你在评论区写下答案。白方如果走向 D3 挡将，黑方呢可以后 C4 将军，王 B2，再象吃 D3 得子。实战中白方只好车 D3 挡将，后 C4，王 D2，后 A2 将军，王 D1，后 B1，将军抽车，白方就认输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请给苏苏点赞和转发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他在想什么呢？天知道呢。姜太公钓鱼，愿者上钩。嗨，我是苏苏。今天我们来学习宝龙摩飞钓鱼的精彩对局。白方是亨利伯德，黑方是保罗摩飞。好，E4 E5马 F3 D6菲利道尔防御。第4 F5这步棋放在当年是神之一手，现在呢则是过时的坏棋。马 C3 F 吃 E4 马吃 E4，黑方冲 D5捉马。你的第一反应可能是快溜，千万别被捉。但有时候逃跑呢不是唯一的选择，反击才是更好的办法。白方呢可以选择马吃 E5弃马，地吃 E4，后 H5 将军 G6，马吃 G6，马 F6 抓后，后 E5 将军象E7挡住，马吃 H8 白优。好，回到刚才的局面白马连夜跑路走了马 G3 E4 捉马，马 E5 马 F6 象 G5 象 D6，马 H5 短一位，后 D2，后 E8 去攻击 H5 白马。白方这里可以选择走的是马吃 F6 将军 G 吃 F6 再象吃 F6。你的第一反应可能又是快吃，白象送上门了。白象看起来像是一块馅饼，但其实是个陷阱。如果黑方呢走车吃 F6， 白方可以后 G5 将军车 G6 挡住，马吃 G6。好了，为了拆除这个陷阱的机关，黑方呢可以先冲 E3去抓后，后吃 E3， 再车吃 F6。当白后呢再去 G5 将军的时候，黑方可以车 G6 挡住。由于白马呢被黑后给牵制住了，他就不能去吃 G6 的黑车了。而白方呢在实战当中走的是 G4，送了一个小兵马吃 G4， 马吃 G4， 后吃 H5， 马 E5， 马 C6， 象 E2， 后 H3， 马吃 C6， B 吃 C6， 象 E3， 车 B8 出车，长一位。接下来有请姜子牙登场，只见他抛出一根直的鱼钩，等待白王这条大鱼上钩。姜子牙先故意撒下小鱼饵，车吃 F2， 吸引白象小鱼去吃象吃 F2。姜子牙再撒下更大的鱼饵，后 A3， 一旦白方再次接受这个鱼饵，B 吃 A3， 黑方就可以直接象吃 A3 杀王了。这就是姜太公钓鱼，愿者上钩。刚刚姜子牙为什么不直接向 A3 先送个小鱼饵呢？因为白方呢可以后 E3 来对后，象吃 B2 将军，王 D2这条白王大鱼就可以溜走了。而回到刚才的局面这里如果白方后 C3 对后，黑方呢可以后吃 A2， 威胁象 B4 抓后控制第二格，在后 A1 杀王。那如果白方走后 G5 呢黑方可以车吃 B2， 后 D8 将军，王 F7，白后将不到黑王了，而白王则面临被将杀的风险。因此白方只能冲 C3， 让白后呢去保护 B2 兵后吃 A2 B4， 后 A1 将军，王 C2， 后 A4 再将军。姜子牙没有着急，而是慢慢挥舞着鱼竿，等着白王大鱼精疲力尽。白王应该去 C1黑方呢可能后 A1 将军，王 C2， 在后 A4 将军最终长江河。结果白方走的是王 B2， 白王大鱼晕头转向，出现了一个失误。姜子牙眼瞅着鱼儿上钩，使劲拉动鱼竿，象吃 B4， C 吃 B4， 车吃 B4 将军黑方开始收网。白方如果跑王走王 C1， 那就后 A1 将军，王 C2， 后 B2 杀王。
因此白方只能弃后后吃 B4， 后吃 B4将军，王 C2 E3弃兵，象吃 E3， 象 F5将军。白方如果走王 C1黑方如何杀王呢？欢迎你在评论区写下答案。白方如果走象 D3 挡将黑方呢可以后 C4 将军，王 B2， 再象吃 D3 得子。实战中白方只好车 D3 挡将，后 C4， 王 D2， 后 A2 将军，王 D1， 后 B1将军抽车，白方就认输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请给苏苏点赞和转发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